朋友们，你们好。关于这次冲突事件呢，我在这里首先给大家强调一下，这是一次突发性事件，不是我刻意去安排的。罗汉和铁三角之间的恩怨也不是一天两天了。平时把罗汉放出来的时候，他们也总是针对罗汉，但也只是跃跃欲试，从来没敢主动对罗汉发起攻击。平时他们三个都不敢奈罗汉何，更何况今天铁三角的扛把子豪横还没有参与其中。我声嘶力竭的驱逐，他们也丝毫没有要离开的意思，一直死死地堵着门口。我想他们也只是隔着笼子打打嘴仗罢了，真把门打开以后，他们自然也就消停了。我赌他们枪里没子弹，我一脚踹开铁门，然而他们并没有退缩，小老弟首当其冲，对罗汉发起了猛烈的攻击。铁牛也不甘示弱，火力全开，他们两个的配合也非常的默契，前后包抄，左右夹击，一时间罗汉手足无措，狼狈不堪，双拳难敌四手，好汉架不住群狼。更何况此时的罗汉脖子里还带着一条足有10斤重的脖圈，这也大大影响了他的实力发挥。这根脖圈是我为了锻炼他的体能刚刚给他戴上的，平时可能对他影响不大，但是在剧烈的搏击中，这10斤重的脖圈会相当于身负100斤的力，除了消耗他的体能，还会对他的身体造成失衡的影响，形势对罗汉非常的不利，但他没有退缩，更没有妥协，他在殊死一搏，他要血拼到底。罗汉自来盘古，他从不惹事，但他也绝不怕事。其他的敖都在尝试着拉帮结派，巩固自己的势力，只有他是一个独行侠，生死看淡，不服就干，干吧！干就完了，干就完了，干出个样你自己看呐，干就完了，干就完了，就算再高的山也在我脚下。罗汉脖子里带一个10斤重的脖圈，曾经狼牙和勇士那次打的时候，也是勇士里边脖子带一个10斤重的脖圈。很多朋友说带脖圈会影响他，实力到那个份上了，没有什么影响。10斤重的一个脖圈，刚给他带的，刚带2天，看吧，打吧，行吗？一天的，不想跟人家一个打一个的，你们哪个都不行。打2个，我没寻思他们，我没想让他们。这山非得打门口，这门上来以后，顺着罗汉就绕。寻思给他打的话，这个脖跳我给他带，让他们两个，让他们两个打。